节拍，我们的笑脸，风景的色彩，中国有一个新时代，山立起来，人富起来，面朝大海，中国春暖花开，一个梦有五千年文明的承载，美丽中国世世代。红旗漫卷千秋月，灯彩家国共此时，国泰民安和阖家团圆创了个满怀，山河远阔人间烟火，双节成逢好事成双，国泰民安阖家团圆，国和家真的在一起了，一年月色最明夜，同心共贺家国安，祝大家十月比前九个月赚的都多，祝大家中秋快乐，此次中秋和国庆呢在一起，超长的假期，希望大家在家里玩得好吃得好。千里暂未聚，但邀明月待船行。